查才知道这个破掉。接到客人的电话，他车子的油箱盖无法正常开启，以及天窗呢没办法正常做动，我们直接约在保养厂见面。像是这个里面的弹簧，换掉。一些异音啊，然后声音，觉得有问题，检查才知道这个破掉。换上新的内规板，天窗测试可正常作动，等于天在测试。检查过程中就发现，牌照灯会亮，更换牌照灯。油箱盖不能作动的部分已经解决掉了，内规板的部分呢也都已经更新，后牌照灯的部分呢也都已经更新完成了。天窗的部分呢，现在测试都是正常的。那因为要在下雨的时候呢，才有办法再去做测试以及确认。服务找鱼帮，帮你省钱找好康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